们尽情分享到最深的地方，愿你的生命宁静温暖如海洋。欢迎全球的观众朋友们准时收看音乐小剧。在今天节目当中，我非常开心，我们第一次访问到台南人剧团。那今天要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是艺术总监蔡伯章啊，他是我们现在是戏剧界的才子啊，是能够编能够导，那么而且他还担任了这次他的编剧的这个男主角啊，所以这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啊，非常欢迎伯章到节目中来。感恩，刚好吴元杰好，是是是，感恩。我想大家都知道台南人剧团啊，他们已经有27年了，这27年其实累积了这个作品，有很高的评价哈。可不可以跟我们谈谈，你身为艺术总监，台南人剧团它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定位哈？可不可以跟我们来聊聊这个部分？好，其实台南人剧团一开始它的草创并不是为了要单纯做一个剧团，因为它是季涵竹神父创立的。是。然后那个时候在南部，因为资源其实不多，所以其实神父的想法只是说，好，如果你们这群人这么喜欢敲敲打打做一些东西出来，然后对戏剧有兴趣，那我就有一个空间给你们做这件事情。嗯。然后你们就自己去发挥。嗯。就没想到，创团的团员啊，像帷幕啦、瑞芳啦等人，这些元老级的人们，就做得有声有色，然后突然戏剧这一块特别突出，因为季涵竹神父他不只重视戏剧，音乐啦、电影啦方面他都有在培育这样子，就戏剧这一块突然跳出来之后，季涵竹神父就说：“你们现在这一块已经好像已经太成熟了，那就独立出去吧，试试看。”这样子，不然好像有点不平均、不平衡了。这样，所以那个时候，帷幕就是我们创团的元老，现在也是我们的团长李帷幕先生。他那个时候就想说，好，那既然独立出来的话，那要叫什么名字呢？叫台南剧团好了。可是台南剧团，然后每次北部打电话来说，哎，你们就是那个台南人剧团是不是？然后就想说，好像再加一个人好了，加进来，所以就才变成台南人剧团，因为本来叫做华灯剧团。这样，其实台南剧团的特色，我觉得有一点蛮有意思的，就是它其实是跟着艺术总监的风格在走的。是，像现在是吕伯生老师和我一起担任艺术总监。那在伯生老师之前呢，是许瑞芳老师。所以像许瑞芳老师的风格，或是他比较喜爱的方向，就比较偏向社区剧场啦，或是交习剧场。是。那伯生老师跟我，因为我们的念书的背景都是在英国，然后我们接触的比较多西方的作品，我们自己也喜欢那样子的东西，所以从伯生老师2001年开始担任艺术总监以来，我们就开始转变不同方向。例如说，我们有一些西方经典翻译的作品，我们把莎士比亚的作品，把希腊的古希腊的喜剧悲剧，把俄国剧作家契科夫的作品，我们把它翻成台语，用很文雅的台语的语文来演出，然后让大家重新认识这个语言，也重新透过这个语言认识西方的作品。然后近几年来，我们也非常的鼓励能够培育新生代的编剧啦、导演来跟演员。所以像我也是剧团给我很大的一个空间跟机会，让我从2005年第一次合作以来，2007担任驻团编导，2009年之后担任联合剧总监之后呢，我就一直有机会创作演出，包括这一次的这个 Q&A 也是这一系列的作品。是是是，这个 Q&A 二部曲啊，你又要编剧，然后又要当男主角，然后，其实我之前有跟你聊，就是说，你又当男演导演，又同时要演戏的话，其实会很尴尬，对不对？就是要进出那个部分。其实编剧的过程就是一个人格分裂的过程嘛，因为要一直想象不同的演员的角度跟心理状态，然后跟自己不断的对话。我相信很难很客观啦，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有独剧的过程。所以透过不同的演员的一些互动跟 feedback， 我们可以稍微知道一些我身为剧作家没有想到的事情。那至于自己编的东西自己演，我就要除去这个心魔吧，就是你要觉得说别人不会在那边想说，哼，你自己编剧，然后好处都给你自己演走了什么之类的，这种被害妄想症要把它剔除，就觉得说我是为了这个作品好，然后我并不是要图利我自己。是，这个 Q&A 二部曲，其实这是你这个首部跟二部之间已经暌违4年了，是不是？对，可不可以跟我们谈谈它最主要表现的、想要传达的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内容，想要让所有的观众朋友能够了解的？
我觉得这个跟我自己平常很喜欢旅行有很大的关系。然后我觉得一个编剧，他不可能避免写，他就是他写的东西很难避免跟自己亲身的经验，或是听到的，或者是体验过的故事。那因为旅行在我创作过程中是很重要的元素在里面。我当初在写首部曲的时候，我就是在想说，为什么在台湾看一个舞台剧作品，我们真的就只能够看台湾的故事吗？并不是说台湾的故事不够好或是怎么样，而是以我这个世代的生活体验，我会觉得地球其实没有那么大，然后我们所有的人类其实没有那么距离，没有那么远，我们没有那么不一样。我们有很多共同点，我们有很多不同点。那我觉得这些东西也是一个很棒的故事，应该可以让大家看到的。所以当我在设想 Q&A 首部曲的时候，就会觉得那我把场景设定在三个我最有感情的城市，台北，我在这里念书，在这里工作，伦敦，那是我大概在台湾以外待过最长的一个城市，我在那边念书，在那边工作过，然后柏林是我自己私人最喜欢的一个城市，所以我就觉得如果把这三个城市放在一起，然后写了一个长篇的故事，我觉得可能会很好玩，所以这是出发点啦。然后再来，因为其实 Q&A 的故事错综复杂，因为它大概三部曲要演完可能要9个小时吧，这样，所以故事可能很难在这边一时讲清楚，是，但是我觉得所有的故事都逃不了人跟人之间的关系、感情、亲情、友情、爱情，这是人一辈子的课题，所以逃脱不了。那我觉得很棒的是，透过这几年旅行的经验，我的确接触到很多平常可能在台湾我完全不会接触到的人，或是我完全听不到的故事，然后这些东西经过我消化之后把它转化，然后希望透过戏剧的层面把它呈现给观众朋友。是，就 Q&A 这两个字来说，其实也不是我们单纯原来想的是问题与答案啊，那可能是你有别的一个意思，可能是两个意思交错，可以谈谈就是你想谈的这个事情。Q&A 的故事如果很简单的用一个两句话来带出这个故事的话，就是其实他讲一个叫刘毅的男生，然后他出了一场车祸，然后他就失去记忆了，那为什么当初会想要用这个当开场，是因为很多连续剧都是演到七八十集演不下去才让主角出车祸然后忘记事情，然后又可以再演个20几集，这样。但我就想说，如果把一开始灯一亮的第一刻主角就失忆了，那可以怎么演呢？因为观众也不知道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主角也不知道自己发生什么事情，所以等于是全部人要跟着这个主角来探索他到底过去发生什么事，可是又没有人知道到底其他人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对我来说是有趣的开始，所以其实 Q&A Q 你可以把它当成是问与答的问，但是它其实也在我的剧本里面是代表 quest， 就是追寻，就是我觉得我帮首部曲下了一个标题，就是人生是一连串的问与答，你有本事问得漂亮，但是你有种诚实回答吗？这是首部曲的一个标题。那这次二部曲的标题呢，是我们总是忘记想要忆起的事情，但是却一直记得想要遗忘的事情。就是那些越想要记起来的，就是一直是想不起来，可是我们却一直记得那些我们好像一直很想要摆脱、想要忘记的那些事情，这样子。然后 A 的话其实代表失忆 ，amnesia，所以就是其实就是透过这个主人翁刘毅这个角色，他因为失忆这件事情之后，展开了一连串对他自己人生的追寻，然后其实这个追寻也是一个问与答的过程。是是，在这个戏里面也有不同的这个国籍的角色，是不是啊？哇，还有这个很多种不同的语言呢、可以跟我们谈谈。我们通常觉得一个剧场里面可能就是局限在台语或者是国语的发音哈，但是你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这个组合？那这样子对于一个导演来讲啊，编剧演员来讲，需要什么样子的一些不一样的投入？可以跟我们谈。我觉得可以分两个层面来说，一个就是回到创作层面，我觉得那就是我的生命经验。我是南部小孩，我在高雄湖内乡出生，在台南长大，所以我跟奶奶都是讲台语，然后可是在学校读书或到台北之后讲的是国语，然后到英国去念书的时候就讲英文，然后我有很多西班牙的朋友，他们跟我讲西班牙文，虽然我听不太懂，但是有一些德文的朋友、法语的朋友，所以对我来说其实是很自然的事情，所以我反而没有想说要去刻意或者是
卖弄什么所谓的异国情，对我来说不是这个样子。它就是生活中的一部分，可能它不是每一个人的经验，但我觉得进剧场就是看一下不一样的事情嘛。如果我们永远只看自己熟悉的东西，那多无聊。所以就想透过这个东西让大家感觉一下，而且这样也比较合理吧。你看到你在柏林看到一个外国人，然后讲中文，你不会觉得发生什么事了吗？当然有可能，因为他对中国文化有兴趣，那当然是有可能。但如果没有的话，就让他讲他本来该讲的话嘛。这是我一开始的想法。是。那当然，一方面我自己对声音和演说很有兴趣，那也是我在国外读书的时候学习的一个重点。所以我对于语言啦，对于不同语言带来的声音的音韵啦、节奏啦，跟每一个不同的东西交织在一起的那个听觉很迷恋，所以我反而会很喜欢玩弄这些东西。所以其实这些东西在我的作品里面常出现，就是会有听到一堆英文啦，其他外国的语言啦，然后交织在一起。然后一方面可能也跟旅行的经验有关吧，就是我觉得语言当中造成的误会，造成的人跟人之间的关系反而更紧密，的这些东西是非常有趣的，是，所以我觉得可以在剧场里面表现出来。是。其实你在台大戏剧系的时候就开始成立剧团，做很多实验性的这样的演出啊，就等于是学生时代就没有包袱，就可以天马行空的做。可是你到了英国又去拿了音乐剧的这样的一个硕士啊，然后在不同的领域里面，其实有很多的涉猎。你可不可以谈谈，就是说你在欧洲看到国外剧场的这样的一个发展，跟回到台湾来，那么其实台湾的剧场其实是做的蛮辛苦，虽然台南人做的很成功，但是可是整个大环境，你会比较一下，就是说，在不同的这个环境里面，你们会碰到一个什么样的困难，或者说，什么样的劣势或什么样的优势？英国大家会觉得英国的剧场很蓬勃，是很蓬勃没有错，可是其实英国的演员并没有比较不辛苦，并没有因为他们的那个工业戏剧工业这么大这么强大，他们就好像机会就比较多，因为他们其实竞争力更强啊。是，像在英国，我有一次在英国拍片，然后我非常的意外，因为我那个朋友他没有任何预算，他要拍短片，然后其实是一个长片了，他要拍一个长片，然后他就是在网站上面公布说我们想要找演员，可是很抱歉，我们没办法负担任何演出的费用。然后我就想说，这没有费用，谁会愿意来呢？结果他收到了大概30-40个人。这样。而且我们是默默无名的人，想要拍一个短片，可是就有这么多人会觉得说，我就是要演戏。这样子。所以，可想而知，那些有付费的工作的竞争力更是强大到什么程度。然后再加上他们的演员训练，说真的，我觉得从不同层面来看，也比我们的训练扎实很多。是，但并不是代表我们的人能力比较不好啊。其实刚好相反。其实有时候，我相信很多出国念书的朋友或是观众们的经验都会是，有时候你会觉得我们的能力完全不比人家差啊，那到底是发生什么事了？这样子。但这是另外一个问题要讨论的。像我很多英国同学，他们其实每天早上要起一大早，其实就是去餐厅端盘子啊，是，然后端完盘子的空闲就要去参加演员的甄选，然后甄选不上就继续端，是，甄选上的话就是开始拍戏，然后白天继续端盘子，其实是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我觉得很难用例如说在英国的生态跟台湾的生态做比较，因为台湾完全是另外一个不同的状况，因为我们平均的收入比较少。然后我们的时薪也比较低，然后可能在我们国内对所谓的表演艺术工作者的认识跟尊重程度跟在国外就不一样，然后在国内比较没有那种剧团要养专职的演员们来做这件事情，所以几乎在台湾的表演工作者他们其实就是要一直兼差，那兼差有一些好处，就是它可以多方磨练，跟不同的人工创作者工作。那可能有另外一个缺点，就是它是否能够真的专注于在某一个他的角色里面，在同一个时间好好的钻研它，还是它只是不断在消耗自己？这就是另外一个是要讨论的事。是，您是不是跟我们谈谈？就是说，我发现你的学习力特别好哈。对，就是我发现你在这个台大戏剧系的时候成绩非常的优异啊，你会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怎么样子去锻炼自己在学这个部分？好的，这个答案可能会让很多人失望，就是我的第一个想法反而是，你不要
每次学某一个事情，或是不要做每一件事情，你都想要得到什么？嗯，这样，嗯，因为我觉得是东方教育的关系吧，就是我们，因为我们很结果论嘛，所以速成啊，求快啊，然后就是不重视过程，嗯，这些东西反而是我觉得是阻碍学习的最大的那个障碍。像我自己的经验是，我有幸去参加莫斯科艺术剧院的短期的训练，嗯，然后我常常会跟朋友分享一个例子，就是我们有一堂课叫做杂技，然后我们要练习倒立，这样子。然后我现在不会倒，但我那个时候会，就是老师就跟我们分享说，整个这样倒立的这个过程，嗯，他就问我们说，各位同学，你们看，这样一个演员走上台，嗯，然后他开始弯下身倒立，然后到他下来，这样子整个这样一个行动，嗯，哪个部分你觉得最好看？这样子。然后我们当然有自己不同的答案嘛，那老师就跟我们说，你有没有发现其实最好看的是那个过程，不是那个结果，因为身为观众或是身为表演者，你最享受的那个过程就是你看到他慢慢的弯下身，然后他开始找头肩膀跟手臂的三个支撑点，然后你看到他在那边挣扎，你看到他有点不稳，然后你发现他找到了，然后他把上半身抬上去之后还有两只脚在那边徘徊，然后你真的很怕他会掉下来，然后他快掉下来了，可是没有，他就撑住，然后他慢慢的把两只脚抬直，之后他就完成了这个动作，所以这整个过程让我们屏气凝神，让我们觉得说好美，让我们觉得说他有在努力，让我们知道说哇，我们跟你在一起的，那因为你完成之后能干嘛，就下来嘛，就是下来而已嘛，不然你能干嘛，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我觉得戏剧当然是因为很有幸的学习戏剧，所以让我们可能对事情的观察力或是敏感度会更高，那我觉得透过这样的戏剧训练也让我们理解这些东西其实可以放到对人生的态度的，是的，这样，所以其实我觉得过程真的很重要，这是个很美的比喻。对，你要不要聊聊就是在你的这个台湾的戏剧的这个培养的过程当中，有一些老师对你有一些启蒙吗？我们常常讲，像林怀民老师就有讲说，他其实蛮担心啊，在台湾会有这个大师哈的断层，因为的训练的不同，我并不是很清楚。尤其是你们在这个艺术的领域当中，你们算是年轻一辈，算是非常非常优秀的精英啊。你们有没有对这些大师啊，这些对你们有些启蒙，或者是你的启蒙老师是谁？就是其实每个不同的阶段性就有不同，给我很大的冲击的老师，所以其实像近台大戏剧系第一次接触表演的老师就是姚坤君老师，然后我们这一届蛮特别的，我们给很多不同的老师教，我们有给姚坤君老师教，我们有给朱静美老师教，罗北安老师教，然后我在学校外面参加一个制作，跟北艺大的老师同学徐阳姐合作，所以也有跟马丁老师指导过，然后一直到毕业之后加入台南人剧团，就是吕伯生老师给我的启蒙非常非常的大，他让我认识了更另外一个不同层面的剧场，那我自己觉得收获最大的一件事情应该是，我从前很喜欢有，我觉得可能台湾的小孩都是这样，我从前是需要有标准答案的人，我需要在对短的时间之内有标准答案，所以我一开始在学表演的时候我也是这样，我会觉得说到底哪个表演是对的，哪个表演是好的，我就要学这个，这个就是对，然后我抓住它我就不放，但后来发现根本不是这么一回事，后来才发现其实最健康的方式是你应该是要让自己维持一个最开阔的心胸，然后去学很多很多种，因为太多种了，世界上有太多种不同的表演艺术形式，然后反而是应该是你去吸收它，然后你自己知道哪一个是最适合你的，或者你自己最喜欢的，你把它融合起来变成你自己的东西，所以调过来看，我反而会觉得，我觉得教育最重要的是培养孩子的选择力跟判断力，是跟独立思考的这个能力，是我觉得反而最重要的。然后很遗憾的是，反而是我们现在国内教育最缺乏的一件事情，我觉得有点紧张，替我们的孩子们紧张，但我自己很庆幸，就是后来的求学经验让我有意识到这件事情，然后我也觉得这件事应该要从小培养，因为有了这个能力之后，你完全不用担心，你接下来要学什么，你要做什么，因为当你有这个判断能力，你有这个选择的勇气，你有这个思考的能力之后，你只要敞开心胸，那些东西就会自己来，然后就自己选择，是不是？谈谈最后聊一下，就是说选择、独立思考、
之外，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对于所有的艺术家来讲，就是坚持哈。你坚持我的热情，然后在这样子的一个领域当中，不断的丰富自己、耕耘自己啊，然后也呈现自己。可以谈谈，就是在坚持这个部分，有没有什么样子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哇，好，那我试着形容它好了，就是。我其实觉得，特别是戏剧或剧场，我觉得今天，我觉得假设明天我不做这件事情了，也不代表我跟他脱离关系了，也不代表我不爱这个东西了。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它是跟着你一辈子的。我觉得不应该用一种，就像我常常跟人家讲说，人家说你是做什么的，我说我是做剧场的。是。然后我当然有时候会看到可怜你的眼神，会觉得说啊可怜啊，然后没有在赚钱啊，这样子这种对，然后有时候也会觉得说哇真的、啊、哇，那你是放弃了什么才在做什么？其实这两种反应我都觉得不用，原因是因为每个人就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还是回过来你有没有选择到你想要做的事嘛？如果你有知道自己要喜欢选择自己喜欢做的事情的话，那没有什么好被可怜，或是没有什么好被值得拿出来尊重的。我最怕看到一种文章，就是医学生放弃了医学生涯，投向艺术。那我的想法就会是，所以你已经在这个文章里面透露了，你对这两个东西的价值已经是这样子吗？所以为什么？可是他没有啊。我非常尊重会计师，我非常尊重银行家，我非常尊重医生。如果他们好好做好自己的工作的话，是的，是的，每一个人都是太棒了，就是做好自己的事情。所以并没有说你放弃了什么才做艺术。我觉得大家把艺术太放在某一个太奇怪的位置。然后这个东西又不是尊重，你只是用一种你的价值观来觉得哦，艺术就好像比较怎样。可是你有真的去了解它吗？也没有。如果真的要了解它的话，就真的是参与嘛，就真的你如果你不是做剧场，你欢迎来看戏，欢迎多带小朋友去假日户外听音乐会，让他有机会接触到这些东西，带他去看传统戏曲，然后多了解这样的事情。那我觉得这样才是真的有在做些什么。所以讲得好，是，也就是说，对啊，我觉得是用一个很反省的一个方式，仔细去检视，就是整个社会价值观，它在看待每件事情的一个不同的一个角度跟方式，因为在整个的教育过程里面，它不太希望你太仔细想这么多的东西。不过我想在这个整个的过程里面哈，其实凸显到一个我个人是觉得是非常有价值的一个感受，就是说你讲到的这个选择。还有这个独立思考这个部分，我觉得是对所有人来讲都是非常有贡献的。而确实我们在您的身上也看到了这样子的一个选择独立思考而衍生出来的这个贡献出来的这个作品。我们要非常谢谢博章到节目当中来，我们会希望能够到剧院去看您的这个演出，在国家戏剧院对吗？是、可以讲日期吗？可以讲就是可以就是十月，我想看镜头。十月24号到26号，在台北国家戏剧院 Q&A 二部曲。是，感恩。台南也有演出，台南也有。对，台南是11月1号、2号。是，所以欢迎就是台南跟台北，也不一定要台南跟台北啊，就是全部的，只要能够去到那个观众朋友，欢迎来剧场来欣赏一下我们的作品。谢谢你们对于剧场的贡献，谢谢，感恩，谢谢。我们的节目时间到了，我们要非常谢谢你的收看，我们要感谢的是薛导播以及电台现场所有的工作人员，音乐小聚，我们下次再聚，感恩，谢谢大家，谢谢，非常谢谢你哦，谢谢。